吃吧，给，吃吧。敢呲牙，罚你潘红呢。邻居说前面的河有鱼，他捞上来了。我今天没事干，我也去捞几条，赶上赶上伙食。给鱼再弄点肉吃，好好看家，来人就咬它。这没有气泡。邻居净骗我，这两天天天零下40度，河都冻湿了，哪有鱼？还去买一条吧。净骗人，害得我冻了一下午。我去苏木买了一条，是鱼。我只会炸鱼，不会炖鱼，应该能好吃。磊磊真坏，我以后再也不相信他了。他的鱼肯定也是买的。嗯。